本节目还在寻找干爹干妈赞助播出，相关合作和赞助请下方资讯栏连结和信箱，或上脸书搜寻森林边缘。本广告由森林边缘的森林系边缘人提供。Hello， 大家好，欢迎回到深夜时间，我是语音，我是大汉。这个系列的深夜时间呢，我把大汉抓回来陪我录音。对，因为我觉得，因为你要练口才啊，对，没错，就是这样。所以今天我就找他来陪我一起录。那今天这一集，我想说，就找他来挑一些我以前曾经录过的题目，然后我们要来聊，不是老调重弹。看，才刚讲第一个音，没办法，因为我觉得我们第一个是我们这个系列，真的就是要让你练口才的。如果这个时候再给你新的题目的话，我觉得你会爆炸。我也觉得我会卡住，而且卡超久，而且会把那个题目浪费掉。哦，好有道理哦。我觉得，如果我们找到了一个很棒的题目，结果再给你录的时候，你是拿它来练口才，就像是你把该怎么讲，你拿到了一个很棒的食材，你拿到了一个生食等级的鲑鱼，然后你说好，我拿来做成鲑鱼松。拿来把它炒成鲑鱼松，每个人应该听到都会疯掉，大概是这样子的感觉。所以说，我觉得我们刚好去拿你以前已经录过的题目，那些口才没有很好的，但是题材是很不错的题目，刚好重新再把它做一次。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机会。我也觉得很棒，反正以前的东西大家也没听过嘛。你的点阅率有点可怕。还是不要知道比较好。好啦，那我们这一集到底最后挑了什么？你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吗？还是现在这个时间，我们今天录音是3月9号，这个时间差不多就是樱花的时候了。我觉得你今天讲话太给白了，这样不行。好，太给白了。因为我觉得我也要练口才。我是特别去做我的咬字。可是我觉得这样讲起来实在就是很不自然，我有点不习惯。不习惯，就是你可以练咬字，但我觉得可以再舒适一点。好，我觉得还有部分是因为我现在看不到你，我看不到人。哦，对，如果我是看得到人的，或是我是跟你面对面的讲话，就是看得到人的，简单来讲，对，我会用你认识的那个方法讲话。可是如果是在录音的情况下，但是我是必须对着麦克风讲话的，我发现我的讲话语气好像会改变。我可以跟观众说一下，其实我们现在2个人在2地录音，所以没错，对，完全是在空中见面。老板，不客气。你再上来的话，我钱就要烧完了。他买了一支很棒的麦给我，跟他2支，我这边2支麦加起来都没有他那支麦贵。好啦，所以最后到底挑了什么题目啊？我们来挑樱花季。樱花季是吧？我应该这样讲，在我刚开始刷你的频道的时候，它是我第一次点开的影片。就是我会去那个影片列表，然后找最老的，就是最旧的影片。对，但这支还不是最老的，不是吗？对，我不会点最老的那个，可是我会从最老的开始找哪一个我有兴趣。为什么？然后这个是因为你的缩图有做，你的缩图有做那个樱花的那个缩图，所以我就点进来了。可以。但是我必须说，我基本上不要说听完，我可能连前3分钟都没有听完，蛮有道理的。所以我基本上完全不知道里面在讲什么。所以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赏花这件事情，怎么样？可以，没问题。那我们就从赏花开始。那学长，我问你你觉得樱花应该要在什么地方看会比较好？因为大家都知道什么9族樱花季嘛。对，可是如果我们以森林人的角度来看，你把在山上的一块区域拿去种樱花这件事情，你觉得适不适合？这是个好问题因为其实对啊，你不要用上一支影片的那一套理论来说服我说你要看你一开始的目的是要干嘛。我觉得这个它就是一个原因目的，就是好看，然后可以拍照，有流量，会有观光效益。
所以种满山满谷的樱花。你知道我都跟人家说，在山上种樱花是在冲三小吗？我都说这个是在富裕保育类昆虫。这个你想不到。为什么？因为我想不到为什么。台湾有一种很稀有的昆虫叫做雾社血斑天牛，保育等级我记得蛮高的，然后蛮少见的。它很爱吃樱花，超爱吃台湾山樱花，所以我就说现在台湾的很有保育精神，到处在种樱花。你就知道种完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可是它只有台湾山樱花而已，因为台湾的樱花种类应该也本身原生我记得就不多啊。对啊。可是你要想一下整个阿里山公路就有可能1/3到1半的那个行道树可能都是山樱花，而且不只有阿里山。你如果沿着台湾各种山上，例如说什么北横、中横，各走一遭，你就会发现，哇，怎么到处都是山樱花？蛮多的。对啊，多到你会觉得蛮多的。到底在看什么？好像很容易视觉疲乏。我觉得其实不会啦，但是就是我们家会这样，就是可能在路上的时候，就开着开着，突然会有一颗爆炸性的开，就哇好漂亮啊，然后停下来开始拍照，然后继续往前开这样子。可是如果说你今天开一条山路好了，例如说像我们家有时候会开那个台七甲吧，反正就是沿着那个大同那边一路向上开，然后可能前半个小时你看到樱花你是很兴奋的，因为就是花会炸出来超漂亮，有没有？然后当你看了1个小时之后，又是樱花，疲乏了，哇哦，这边的开的更多然后再开半个小时，上到快要4季的地方，干他妈怎么还是樱花？我觉得这个真的就是地方差异了。然后我住台南，你知道我基本上看不太到樱花，你知道吗？再过1个小时会发生什么事情吗？你到武林农场了，这里的樱花超多爆炸。对啊，这是宜兰人的心声，也没有啦，就是对啊，大家爱樱花我可以理解，但可以不要这么多嘛，因为有时候就是它太普遍了，就多到你会没什么感觉。对啊，我觉得可以多看一些更本土的花啦。老实讲，就像今天而已。我今天下午出门的时候，苦楝开的好爆炸，南部的苦楝开始已经到了苦楝的季节了。对，听起来很可怜。就苦啊？为什么？你不知道吗？这是苦楝的谐音啊，可怜啊，可怜啊，台语叫可怜啊，他们觉得这个听起来很可怜，就叫可怜啊。我没有想过这个东西植物人笑话。谢咯。这个我要把它剪掉。为什么？不对，这个我要留。上次你跟我说这个超棒的，叫我多讲点干话。好，我们继续。我接不下去。可以。好，我们讲回来看花，我受不了了。就是啊，我觉得其实因为台湾那时候我们大学的时候也讲，台湾各地的树种其实都会有一些比较代表性的，像那台南苦楝就真的很多。我觉得还是我们要不要讲一下我们在各地春天赏花的时候应该要看什么花比较好？就不要大家都是去看樱花，不然就是去看梅花，不然就是那时候过年走春的时候，要么就是去看梅花，要么就看樱花，然后秋天的时候去看枫叶，这样子就没了。哇，这个题目我觉得其实有点难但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去买那个什么台湾赏树情报，还啥鬼的，就是它里面会介绍那种1年4季，就是你可以看到什么花这样。甚至像我们以前就是在我还在念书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就是很常做那种植物物候的调查，就是去看这些植物它什么时候开花结果这样。然后那时候就出了一本雪山的物候的算科普书吗？那书名还是我命名的，叫《雪山直视》。那你当然要讲一下啊。那什么春秋？雪山直视物语春秋，有没有听起来很浪漫？就是它雪山。就是那个，就是在武陵上去的那个雪山嘛。然后直视的话，
执事在日文的意思有点类似那种管家的那个执事。对对对，管家的那个执事的谐音，我把它写成植物的事情。植物的植。对，植物的植啊。然后物语跟春秋，大家就知道说，它其实也是在讲类似的东西。对啊，春秋代表着不同的季节嘛。哎呀，有没有这个书名其实命名的很有意义？学长，学长，你比我还 gay 白耶！当然啊，因为那是写书你刚刚那边说我觉得你比我还 gay 白耶。gay 白我觉得要看情况。我们现在这个是那个干话台，你怎么可以在干话台 gay 白啊？好了，没有了。完，说回来，现在3月了，3月你觉得接下来想要赏花、想要拍漂亮完美照的，要往哪里走比较好？我觉得可以先去赏茶花。茶花其实从2月左右就开始慢慢开，然后像我们惠孙林场不是有一条茶道吗？我不知道你有没有去过，你应该有去过吧？没有。哇，好，反正就是之前老师在那边就是种了一整条的那个茶道，然后或者是他们会叫它山茶巷啊。那这一条就是主要以那个整个山茶科广义的山茶科为主要的一个核心，然后你进去就是可以看到各式的茶花品种，然后还有台湾所有原生的茶几乎都收在那里，这样很猛。这个算收藏算蛮完整的，因为你知道像大陆那边他们有一些研究单位，我记得之前好像不知道哪个植物园，然后他们就是收集了一整个，例如说像什么山茶的品种，或者是整个杜鹃的品种，这样收得很齐，然后你就是可以在那边看到可能东亚地区的一些就是全部的物种这样。看那个超酷的，就跟你宝可梦图鉴收完之后亮出来给别人看，你看我全部都有，你还少这一只国家等级的宝可梦。对啊，没错，我有这一颗的这个种，还有它的几个亚种，你有吗？没错，但我觉得大家可能这是色违的哦。色违真的很猛说到色违，你知道那个台中其实有一颗白花的苦楝吗？我知道，你跟我讲过，就我去年在跟你讲，我在拍苦楝的时候，你有跟我讲有一颗白花的苦楝。对，然后我们讲到现在还没有去那棵树下录影，这样。对啊，今年现在刚好在花季耶，学长，我们下个月要不要直接去？可以啊，你几号要上来？应该是它是高速公路旁边，就是了。是不是应该是这个月要上来？对耶。对啊，又过了1个月了时间过好快了，好废我们。哇，这样是不是我可以直接跳到夏季的花了？因为再讲2句，春天就过完了。好啊，那我们就春夏秋冬各讲一个啊。如果没时间了，就讲春夏秋就好了。好像不错这样我可以偷懒。这样夏天要赏什么花？夏天，白河莲花节。那身为一个台南人，我总是要推一下莲花节。台南白河的莲花是去看莲花，出淤泥而不染的那个东西啊。对，然后吃一大堆的食物，所以重点是食物，不是莲花。什么荷叶粽啊，那莲子汤啊，然后还可以去买一些什么手工莲花皂啊，然后我很喜欢莲花茶，就是一整朵的花苞，然后用热水冲开，还在茶壶里面绽放给你看，然后那个花茶超棒我很喜欢那个。然后你买的时候，它就是一颗花苞，就是一壶这样子，你可以买干燥的回去泡。听起来不错这样说到那这个我很推莲花粽，你知道还有个东西可以拿来包粽子吗？你说排湾族的吉拿布吗？什么是吉拿布？哈，你有修过小珍的民俗植物学吗？没有，你可以跟我介绍一下。好，这个我不太熟。好，换你当主角。吉拿布就是那个他们原住民传统的粽子，它是细长条形的。就虽然说我们叫它粽子，只不过它其实就只是长得很像而已，所以它就有点不好意思啦。那个汉人的原罪，对，就是它里面是主要是小米、芋头，然后还有一些什么山猪肉啊这种，然后做的一个像一个咸粽这样子。对。然后你中间会包一层那个甲酸酱的叶子。对，我看到了。那个名字会害我想到吉拿棒。有点。
对，然后我之所以会记这么清楚，是因为那时候我大学我的室友也是我们系上的，就是排湾族的朋友啊，他是我室友。然后那时候他先说哈什么？你们没有吃过吉拿富？下次我带给你们吃。然后因为那时候就是我们小镇的课刚上完嘛，然后他下次家里面有做的时候，他就直接带了好像3条4条拿来我们的寝室分大家吃这样子。哇哦，酷哎，好好吃，因为它本身是会有一些什么芋头啊、小米在里面，这些是淀粉的东西，可是它又包了肥肉，猪肉的肥肉，所以那个肉的肉汁会直接被释放出来，然后再被那些淀粉吸收进去。哇，感觉就对，所以它不是很咸的食物，但是它就是肉香会充满整个吉拿富。我不能说它是粽子，因为我不想说它是粽子。对，口感呢？口感吃起来像什么样？口感它跟糯米差很多，差非常多，因为它是小米那种比较颗粒的口感，是不是？对。哦，我看到它的口感是比较硬一点的，可是它其实也没有到硬，老实讲，就是它的口感层次比我们传统的粽子来讲丰富很多，我这么觉得。哦，因为它里面会有芋头，会有小米，然后它外面会有一层甲酸酱，它甲酸酱有点像地瓜叶，它是软的，非常非常软嫩的叶子。那个吃起来是什么味道？对，所以它吃起来其实会酸吗？你可以想象它就像是地瓜叶那样子，就是一片地瓜叶，它带一点苦味。哦，它没有，它不是一片，它是把外面整个包起来，它不是一片大片，它是很多小片这样子，然后把外面整个包起来这样子。啊，好酷哦，很特别。如果有机会的话，可以去试试看。我看到网络上介绍好多种类型哦，我的妈呀，有的看起来还很像那种。对，因为好像每一个部落他们都会有自己的口味的感觉。你就像想象粽子，我们粽子也是有3D 油饭跟水煮的粽子，可以。对啊，所以你看他们那个每个部落的文化可能都就像排湾族，他们有时候一个山头就会是一个很封闭的文化在里面。所以我觉得他们的口味一定变化也是很多的。可以，这个我要找时间来吃看看。我想到这个我刚刚想要讲那个啦，还有另外一个东西也会拿来包粽子，是那个月桃月桃。对啊，你应该有听过什么月桃粽之类的鬼东西哦？有啊，以前月桃就是那个最传统的粽子叶啊，就是月桃啊、野姜花这种啊。哦，对，然后后来还会有人拿野姜花去炸嘛，对不对？对啊，然后就还会有人拿姑婆芋去包，然后吃完中毒嘛。这真的蛮好笑的，这个很智障。可是，对，真的不懂的人有时候就是真的不懂，对啊。对啦，就只能说，可能跟他讲芋头跟姑婆芋的叶型怎么分，可能他们也不会特别的看。可是有时候我觉得也，就是也跟那个烹调方式会有差，就是例如说，之前我有看那个有些人说那个什么山芋可以吃，可是我之前就遇过一个朋友，然后他在那边煮了2-3轮哦，然后他最后又就是煮到最后一轮要准备吃下去，他就跟我说：“赶快帮我拿豆浆，我要开始催吐。”你就知道，干那个还是有的时候还是不太行。我怎么聊到吃的去了？真的好棒哦！我们在聊粽子啦。对啊，但是我想说，算了，反正我们都聊开了。既然都聊到粽子了，老实讲，我记得我小时候，我好像我们家我阿嬷还会用月桃的叶子来包粽子。啊，真的假的？你们家这么先进哦？因为我有印象中，我阿嬷会嘱咐我家里的人说，因为我们家后面有种那个，想不起中文的单位，长台语一丛哦。对，谢谢。就我们家后面有种一丛的
的月桃，我记得我有听过我阿嬷跟会祝福家里的人说去帮她拔一些叶子，而且我们家是会自己包粽子的，我们家基本上每年都会有，但是我们家的粽叶是跟外面买的。对啊，我们家也是。对，可是买回来的时候其实已经晒干了，我觉得看起来应该就像月桃叶，可是我也不太确定是不是，因为它是已经晒干的，所以我问我阿嬷，我妈说啊黑的藏叶啊，那就是粽叶啊，所以其实我也分不太出来，老实讲。哦，对，山里人之耻，没关系啊，小时候嘛，每个人都有小时候。你知道为什么我刚刚要提月桃吗？为什么？因为月桃夏天开花，所以我们可以换秋天了。好废哦，这个不行啊！好像这样不行哦。月桃的花其实很特别，就是你有看过吗？它其实有分2种类型，一种的花它会上举，然后另外一种则会下垂。是吗？我好像没有看过还是全部都下垂啊？我没有画面。我看一下。看一下哦，还是它是不同的属。对啊，有一些类群它是会上举的啊，像那个红花月桃。有这个我看过，这就是我家后面有种的那个你说哪一个？红花月桃？就是一瓜像葡萄的那一种。一瓜像葡萄，一般的月桃。你知道月桃的种类其实也超多。是啊，我记得好像看起来就白白黄黄的，然后像葡萄一管，然后一大丛这样子。那个是它的果实，就是通常都是红色的嘛，对不对？你看到应该是绿色或红色的。没有啊，花啦，白色的，然后底部有点红红的啦。有点红黄黄的，里面黄黄的。你把那个形容成葡萄，好我觉得果实反而比较像一串葡萄。你有看过果吧？好啦，没有，可是花我一定看过。或者说其实我有看过果，可是我不知道那是月桃。也是有可能。对，大家可以自己上网查一下，超废。你知道它的果实其实，讲果实嘛。好，先讲果实好了，就是它的果实其实也是很有名的香料。是什么？你有听过那个叫什么小豆蔻？是吗？小豆蔻啊，它是一种对耶，看起来好像哦。对啊，它是一种姜科多年生草本植物。所以小豆蔻其实是月桃的一种。应该说，它其实小豆蔻有时候它比较像一个泛称，就是豆蔻，应该说豆蔻这一群，就是比较像是姜科的这种像月桃的植物，然后它的果实，它们会在比较绿的时候快要熟之前把它采下来，然后拿去晒干，然后要用的时候就磨成粉之后变成香料，然后丢进去你的料理里面这样。对，所以它比较像一个泛称。然后在印度那一区或者是就是中国比较靠近印度的那交界的一些民族，其实他们都会用这个东西，然后会用的物种其实有很多。这个好棒哦！早知道小时候我就去拔些来试试看。我之前晒干磨成粉而已嘛。然后你知道我还很天真的拿那个不是有那种磨碎黑胡椒的那种罐子吗？拿它去磨。对，然后我就拿了一罐特别去装那个种子，然后想说要磨，然后结果发现那个磨得碎吗？确实有障碍。你那个的话，你要先用果汁机打过。那可能不能用果汁机，因为果汁机不适合打干的东西，你要找那种磨碎机，有点像磨咖啡豆，就是那种可以做那个研磨的那种，对，当食物调理机的那种。对，可是有时候我自己会建议，如果说要磨香料的话，就是要吃之前再磨就好，不然香味不然香味会跑掉。对，而且你知道我那一批，我觉得我光是干燥完之后就快要没什么味道了，不知道是我的问题还是他的问题。他现在还躺在我的调味料罐里面。那你拿去熬，拿去煮汤啊，它应该还有一些味道啦。对啊，我可能拿去当汤底，应该蛮不错的。最近再来试试看看。或者拿去做油泡，或许也可以。泡在油里面好像也可以，香料油
对啊，可是对啊，那去做油泡，可能再加一些那个小茴香啊那些东西，拿去油泡之后拿去腌肉，就蛮不错的。但其实我自己没有很爱那种姜科的那个姜味啊，对啊。可是有时候就是如果做的好吃，我觉得我会说，这东西是调味调的不错的，这样我还是可以接受那种做的非常好吃的。但是一般那种台式料理就是比较你说姜放很重那种，那当然我也不喜欢的。我就讨厌就是水饺里面给我包一堆姜，对，那个我不行。我就会觉得，那个我完全不行，姜味太多了，对，不适合。我们完全聊开了，回来哦，我完全聊开了哦，不错吧？我还有在介绍。好啦，你真的是 hold 不了主 key。不会啊，我们刚刚有在讲赏花嘛，然后月桃，然后就开始讲吃的啦，有讲到月桃，对啊，然后就变成月桃很棒你知道月桃其实它的那个。你下次可以仔细看它里面那个纹路，它纹路其实很漂亮，就是它里面不是会有时候白色里面会包那种，我有印象大概长什么样子。对，它会有很多种不同的颜色，然后甚至还有渐层跟花纹。对，这个你有机会你可以去看看，我觉得那个很好拍。我看过了，对，那个很漂亮，我有印象。好了，这边讲完了，下一位。好，那我们稍微休息一下，我喝个水。我们马上回来。本节目还在寻找干爹干妈赞助播出，相关合作和赞助请下方资讯栏连结和信箱，或上脸书搜寻森林边缘。本广告由森林边缘的森林系边缘人提供。下次换简历。本广告由森林边缘的森林系边缘人提供。可以哦，这个以后每一个进来的员工都要会，这样都要会这一段是吧？面试的时候先考这一段。谁先念出来，谁就先录取。好了，我们回来吧。我们回来喽。接着来讲秋天。秋天，我们刚刚夏天，刚刚我们讲了荷花跟月桃嘛。我刚才讲野姜花。野姜花，因为野姜花也会包粽子，对吧？所以我刚才讲野姜花。我刚刚讲了月桃跟荷花，那我们接下来讲秋天。秋天要看什么花？秋天好像花比较少，对不对？好像都会讲枫叶。对啊，秋天好像赏枫比较多，不然可以来问问 Google 第一个跳出来看，我就讲谁。后来看树，不要啦，那这样子他们自己去 Google 就好了啊。不一定啊，我说不定可以帮他们筛出比较优的东西。好，对不起，没有。秋天哦，以往秋天我对秋天的印象有什么啊？秋天菊花啦。菊花。对，可是菊花好像平常不常看到。我会喝菊花茶，但是看不太到菊花。台湾的菊花分布在哪里啊？苗栗、铜锣。与其没有你说的那个是杭菊，杭菊也是外来的。是啊，那个只是泡茶用的，对，客家人特产，应该是吧？我记得，然后台湾的菊花其实，我们自己会讲菊科啦。那这个菊科的植物种类其实真的很多，尤其有一堆就是他妈的入侵种都是菊科的，对，跟它的生物特性就跟禾本科一样，对，没错。然后台湾的菊花，其实我觉得大部分花都算偏小，除了像有什么比较大的？一时间可以想到啊，那个蓟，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看过，你有听过蓟吗？那鸡脚刺哇，这个也没有，哇，瞬间没有共鸣没有。那我简单介绍一下好了。蓟是一个他妈有够刺的东西，然后它我知道了啦，你拿出1000块钞票上面的那个东西就是了。啊哈，你这样讲我就知道了，瞬间就想到，然后你就会跟我说，老板，你没有给过我1000块。
对，老板，我不知道1000块上面的花长什么样子。我现在汇过去给你，让我看一你也下吗？拿不到啊。好啦，就是大家如果手上有1000块的话，可以拿出来看一下。如果你没有的话，可以跟你爸爸或跟你妈妈要，或是去银行领一张。他们只会给我10块啊，我知道可以去书局买啦，书局上面的也可以。不然小朋友银行。对。好的，让我们继续翻过来空白。对，翻过来，对，那个好像不是2面都有的。对啊，他们只会印一面。啊，不会啦，有的会印2面，然后上面会写那个字，这样说这一张是假的。然后你翻过来，你就可以看到那个塔塔加记，就是有一颗长在地板上。有啦，你讲塔塔加记，我就有画面了。真的假的？为什么？对啦，因为之前那个新种哦。我不知道，因为我只对这个东西有印象。你只讲记，其实我想不起来。可是你讲塔塔加记，我就会有画面。哦，为什么？我也不知道你都会记得一些很奇怪的点。不然你讲塔塔加记有什么东西跟它相关的？好了，说不定是你跟我讲过了。也是有可能，因为它原本上面的那一颗，就是它就是在新种被发表之前，它叫做玉山记。然后后来就是我们研究室一个学长发现，它其实不是玉山记，它是塔塔加记。然后那时候我们研究室就上新闻，这样。然后那个时候新闻也轰动一时，什么上面的不是玉山记，而是一个新种叫做塔塔加记，就这样。那我可能是看到这个哦，有可能那个新闻其实那个时候还有可能哦，蛮常到处传的这样。然后就这样，就这样。你不跟我们稍微讲一下，它是它可以干嘛吗？它可以特色吗？我知道，就是有很多人会拿那个阿里山记，就是他的亲戚，然后去泡茶。我刚刚不是有问你那个鸡角刺吗？鸡角刺就是阿里山记，它那个花通常都是紫色一朵这样，然后很像一颗我不知道像吊钟烧，长刺的吊钟烧，吊钟烧，对。有长刺的紫色，很有画面啦，这是很有画面，没错啦。你知道其实国外会拿那个荠的花苞来煮菜，是会用煎的。我记得很多法式料理会加，有没有？你说它是菊科的哦？对，它是菊科的，所以很多。然后它长得像吊钟烧，对啊，有点难想象吗？还是你有点难想象？菊科的印象就是那种波斯菊或向日葵那种。一片很像饼这样，对，不然就是蒲公英一球可以拿去泡茶的那样子，一球可以泡茶，好，可以，因为其实我们在专业上会就是会去讲说它其实上面会有那个舌状花跟管状花，这个就非常的 detail。然后我相信大家也不会想知道，对，你这个一讲出来，我们观众直接就跑了，然后瞬间就剩没5个人。对。这样这里要讲什么？我想一下，玉山记有什么？什么？这个菊花竟然不能吃？可以，这个可以吃。什么？可以吃？什么？这个特有种居然可以吃？什么？这个钞票超好吃？这什么奇怪的农场标题啊？很棒你看那个台湾的钞票都专门印一些很好吃的东西，除了那个老头跟小朋友。对你讲完之后，我脑子第一个浮出来是孙中山。我想说对啊，你看那个孙中山500块印那个什么梅花鹿嘛，然后1000块是塔塔加记，还有是地质吗？还是蓝富贤？好像是蓝富贤。对，好像是蓝富贤。然后2000块是樱花钩吻龟嘛，就都是一些。我没看过2000块。它是紫色还是绿色的啊？绿色是200块，绿色是200块，对不对？对，但我没印象200块上面有没有画动物还是什么可以吃的东西。樱花钩吻龟好吃吗？
我没有吃过，但我觉得它应该很好吃，应该也是像鲑鱼一样肥美，对吧？对，我们都会这样想象，然后就会有人说它其实不好吃。你怎么知道？你怎么知道的？国家公园，快点质问他。好了，我们说回来，所以季它的花期大概就是秋天，大概几月啊？季的花期，我记得其实也要看物种跟海拔，因为有时候其实像我们这样说，一个物种啊，它的花季其实我们是用一个比较概括吗？就是比较广泛性的去讲说它什么时候开花，但其实如果你仔细去看说这一整个类群的植物的时候，你会发现有时候甚至就是这一群的植物，它可以从春天一路开到冬天的，应该也是会有，对吧？就是、有啊，我觉得像那个月菊就是啊，七里香，对，但七里香我觉得它有时候又不一定就是有那么四季的感觉嘛，因为有时候我看它有啊，超四季的啊，真的吗？你知道不是这个上礼拜还冷得要死吗？对，台南的七里香在开花哦，是哦，对啊，是怎样？你家门口就是你天天观察它这样？啊，我家旁边种了一排七里香，所以它如果大开的时候，真的就是我家窗户打开就是熏。哦，真的，我只能用熏来形容，那个味道真的很会飘，很猛啊。对，因为我们家是像那什么算小路，就是它不是正规道路，它就自己开小路，有铺柏油的那一种。对，然后旁边就种一排矮灌木的七里香，就是它本来不应该长那样，但是我们家的人觉得这样比较好看，所以就把它砍了。对，反正很多人这样种嘛。确实啊，所以它如果开花的时候，我如果下去倒垃圾，我就会随手拔，就是两几球能球啊这样子。然后夏天的时候因为很热，我就把它放在冷气口前面，然后我的房间就会超级香。你应该从那个春天就可以开始干这种事情了吧？对啊，可是现在还不用开冷气啊。哦。就如果我想的话，我现在就可以开始去拔，然后就放在我们家电风扇前面，然后一次放一整年，可以，照四季，绝对可以。我非常喜欢月菊，这样我非常非常喜欢七里香。可能南部跟北部会有差，因为像北部区域有时候我看它其实就比较偏向是一年开2季这样，就是可能春天开一次，秋天开一次。就不会4个月你都会看，不是4个月，4个季节你都会看到它在开花。对，在台南真的就是感觉七里香，现在是花季吗？又开了，怎么又开了？对啊，它不是上个月才开过吗？怎么这个月又在开了？对啊，就花开了，花谢了，又开了。对，我又来了，我又走了。打我笨蛋。没错，所以我觉得有时候回到那个季身上的时候，它虽然主要的花季其实我看有的会集中在春夏季或者是夏秋季，好像也都有。对啊，就看你去哪里看。那尤其像如果是一些比较高山的族群的话，你会发现它其实蛮集中在夏天开花的。对，因为夏天通常温度会比较适合它们开花跟生长。然后那些授粉的昆虫，像什么很可爱的雄蜂，只有那个时候会比较容易跑出来。对，我在台湾还没有看过雄蜂真的假的？我觉得我很常看到就是你在哪里看到？从1000公尺的地方，然后一路到3000公尺的地方都有看过。或者我倒是看过很多次虎头蜂啊。那个就不要离我远一点。那个很可怕。你有听过那个遮无电蜂吗？那个也很可爱。点红。对，就是你可以 Google 搜寻一下，那个他会用那个应该是他的嘴巴吧，咬在叶片上睡觉，超可爱，而且还会一次掉一排这样。那叫遮无电蜂。叫什么？遮无电蜂。是齁。你有看到齁？它很可爱。遮无电蜂。然后你可以去搜。好胖哦。对啊，
它长得有点像雄蜂，但又没有那么肥的，没有那么肥。对。然后你按那个图片的第一张，你就会看到那个遮无电蜂的睡姿，就是可以看到它用嘴巴夹着一片那个，有看到咬着，对，它就咬在上面睡觉，很可爱。这个全台湾都看得到吗？这是个好问题，应该要问一下昆虫系。嘿嘿，这个对我来讲难度太高了，我不行。好，那我们这个跳过，可以跳。欢迎来到冬天，别给我拍手。冬天没有人要开花了吧？冬天有什么花？冬天，老实讲，在台湾冬天的时候，我会看树形，像就是举例像苦楝，苦楝冬天的时候，我会去看它的树枝，看它的树形，因为它是最有机会，你可以在仰看的时候去透视整棵树的形状跟结构的。就它如果平常，当然苦楝可能本身叶子就没有那么多，比较不会那么明显。但是你一般在看一棵树的时候，你不会有机会看到它里面的枝干啊，它是怎么去发的，那它的那些网状的结构会长什么样子？哦，好像对。可是你在冬天，它全部东西掉光之后，我其实很喜欢站在苦楝树下面看它整棵树的树形，我觉得很漂亮。哦，这是森林人的浪漫嘛？哇哦，没有，这是你的浪漫。对，谢了。我好像我当这是赞美。偶尔会这样看，但好像不会很常做这种事情。我通常是可能想要拍照的时候，然后就会跑到那个就是叶子落下的那棵树，然后从它的底下，然后向正上方拍这样，那个画面我觉得很漂亮。因为我也会拍照啊，但是我会去找，怎么样？我认为有感觉的形状，就举个例子，像以前那种童话故事，不是会把枯枝老树画成像妖怪那样吗？对啊。然后你如果去看，有些人会说他们喜欢看别人的手，而有些人手不是很细长，有没有？它其实我觉得它跟某些树的枝干会很像，像如果你去看樟树的树枝，就觉得它就是个老巫婆；你如果去看苦楝，就觉得它是个很细长、很纤细、很漂亮的枝条。当然像柳树那种就不讲了，那个已经古人们都已经吹捧过了，我就不想看了。哇！而且那我就只好来枯藤老树混压一下。小桥流水人家。不，柳树台湾有吗？你这样不对，后面要接古道梅子绿茶。随便你。我要认真问你，刚刚讲到柳树，台湾是有本土的柳树的吗？有。有有个三四种吧。最有名的是那个水色柳啊，这个你总该听过吧？有。对耶，老师对不起，我就忘了。你愿意讲，我就有印象了。可以，这个我帮大家介绍一下，那个日月潭的名产，不对，是已经消失了，应该我不确定现在还有没有。就是早期它是在日月潭的水社这个地方发现的柳树，然后因为它很喜欢长在水里，然后甚至是它可以长到变成一座浮岛，那个真的超猛。现在如果真的想看的话，可以去那个宜兰的长杯湖，还是双连皮。为什么我查水色柳，它跑出来的关键字跟我讲水色柳，然后是简体字的价格？有人在卖啊？你不是说它快没了吗？它是，可是它很好插，就是它超好扦插繁殖的，你只要插水里随便长。在那个它野生的植株很稀有，但是它很好长，它不是什么濒危植物。还是应该说，我们在学术上会说它是野外濒危，对，就是它在野外的栖地很少，这样就是要表达这个意思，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保护它在野外的栖地，通常是会这样讲啊。在园艺市场，我觉得是另外一回事，对吧？因为那个在做的事情不太一样。就是为什么森林人跟园艺人会吵架。但我其实蛮鼓励用园艺的方式去保留这些物种的。
我自己啊，其实水色柳也蛮多人会拿来当成园艺造景，因为听起来很适合啊，因为你说它很好种嘛。对啊，一个是好种，然后一个是它看起来就是会带一点黄色的叶子，然后哇，它跟我想象中的柳树很不一样哎。你想象的应该是那个垂柳或水柳那种，就是会一路垂下来的那个。对，它跟想象中的很不一样哎。水色柳我觉得长得比较直，而且你知道它其实还有分公的跟母的。哦，它雌雄异株哦。对，它雌雄异株。所以我之前想去看的时候，想说，为什么全部都是公的？我想看母的。对，男的没兴趣。对，没错。而且你知道，有时候园艺界又很喜欢扦插繁殖嘛。如果它全部都挑到公的，是不是整批种出来全部都公的？你永远看不到母的。水色柳它的树其实长很高哎。你的高是多高？就是比想象中的高很多，就是想象中的柳树大概就1层楼，就顶多，就已经很强了。它可以长到2、3层。对啊，有，我之前好像有看过。我记得台中好像之前那个哪里啊，后里的那个后丰马场那一带啊，我记得好像有一个花博的园区，然后之前那边好像有种个几棵吧，然后。台中近一点的大概是在科博馆，科博馆固定有几棵，1棵还2棵吧，对吧？很多人会固定去看它，这样会去看它的应该就森林系的，我也这么觉得。只会有那个给我们出一些课外加分题的，去跟那棵树拍照，你可以拿到加分。没错。我发现水色柳只有森林系才会有这种。水色柳从12月开花开到隔年2月，哇，这个好冬天哦。对啊，因为这个完全就是我们要聊的对象啦。对啊，因为其实像高山上比较常见的是那个褐毛柳跟玉山柳，然后这2种柳树大部分都是在夏天开花，因为你也知道高山上比较冷嘛。褐毛柳也是3、4月开花那其实蛮近的，就12月到2月，然后3、4月。对啊，柳絮飞扬。好了，我觉得我们在查这个东西太久了，回来吧。那以你来讲，冬天如果你想要出去看树，有什么东西是你推荐的，或者你觉得让你会心有戚戚焉？我是森林人的感觉。有时候这种东西，我觉得完全想不起来。好没用哦。对啊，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记忆力这么薄弱。这是素材耶。对不起。好吧，那既然这样讲啊，我想起来那个前2个月天料木在炸花，你有听过天料木吗？没有。它也是杨柳科的东西。天料木哪一个？天上的天上天，料理的料，然后木头的木，它其实算稀有植物。天料木，我们学校有一棵，在靠近那个学校小礼堂围墙外侧那边吧。它如果开花的时候，整棵会一整个炸到，就是它的树会被那个整个花瓣全部淹满，这样超夸张。这样讲完，我好像会有点印象，可是我记得没有那么多，只能说有点印象，但是不记得。我觉得它其实它的生存策略，我觉得蛮特别的，因为其实像我们现在就是前阵子有在做相关的研究，然后我们就发现说，它结种子的那个几率其实还蛮低的，就觉得这东西难怪会是稀有植物。他妈就没谁，生不出小孩，没办法，天生就有遗传的问题。对啊，然后我那时候在剖那个，就是算种子嘛，就是因为它是它里面的那个种子啊，看起来大概有机会可以长出10颗，但是你再怎么播，永远最多只会有1颗发育。然后可能有90%的情况是这10颗全部都不发育，这样。
你就知道它结石率太低了吧？超低，对啊，太低了吧？而且你知道它在野外很特别的是，它超喜欢长在那种悬崖峭壁，或者是那种就是人线上，就是很奇怪的地方这样，对啊。然后它就是靠这种很神秘的生存策略，然后它那个花就是小小的，有点像，像蒲公英吗？可是它没有蒲公英那么毛。我这样讲，大家应该没什么感觉，自己去 Google 啦。那么小、哦？当它花很小很，你说的蒲公英是很大一球的那一种，还是小小一球的那种？小小一球的那种。真的蛮小的。对啊，因为我觉得它那个散播的方式应该也是靠风力，风在吹，这样把它吹到外面去，然后它可能很喜欢这种悬崖峭壁啊，掉下去就长出来了。可是它的生长几率这么低，发芽率这么低，它的量体应该本来就很少啊。它要怎么在奇怪的地方遇到人啊？你是说怎么繁殖吗？对啊，花粉其实它算是一个很会飘的东西，我觉得倒还好。不过我没有在推测会不会是因为我们那棵母树附近没有其他的，就是其他人可以供应它花粉之类的，所以它的是它都只能跟自己耶。对啊，自己跟自己近亲繁殖都被 same， 跟那个清朝末年一样。越生智商越低，这样不止清朝了，几乎每个朝代都这样。只要中国古代，大概你想得到的都会变那样。对啊，就是只要儿子跟爸爸姓的，大部分都会变那样。没错。哇，天鸟膜。不过我觉得它还有一部分，它靠的是它那个。我们会叫它根部繁殖哦，因为它有时候很喜欢长在那种会火烧的地方，上面烧完之后，它底下根就会再长出来，所以它底下根储藏那个养分跟繁殖的能力超强，所以它其实生命力很强，它只是繁殖能力很弱。我觉得与其这样说，不如说是它的生存策略不太一样。对，了解，抗火性点满。真的是点到满级再加爆这样。哇，好了，那我们今天应该也差不多了，我们也录了1个多小时了。这一集会很难剪，我也这么觉得，后面好干哦。没关系嘛，练习嘛。我相信剪辑师的能耐。嘿耶！不，要这样讲，相信你下一次会给我更好的素材。哇！这个好正面哦，我都快哭了。相信明天的我会更好。那我们下一集再见。那一句话是有一半是无奈，还有一半是给你压力。下次你再给我长这样的话，我就要给你翻脸。你给我试看看。你就要加薪给我。好了，那我们这一集就这样，再见了各位，我们下集再会，拜拜。不。